12月6日，美国总统特朗普正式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的首都，并且要将美国驻以色列的大使馆由特拉维夫搬到耶路撒冷。而这样的举动看在穆斯林世界的眼里，就像是特朗普他脚踩着红线，在跟他们宣战，公然挑衅，要向他们来发动圣战。 那为什么会说得这么严重呢？我们首先就要来先了解一下耶路撒冷这座圣城，它在历史上的特殊地位。那耶路撒冷，它被犹太教、伊斯兰教还有基督教这三个宗教同时看成是神圣之地。那3000年前，大卫王定都于耶路撒冷，从此这里呢就变成了是犹太教徒的圣地。 而对于穆斯林而言，先知穆罕默德就是在耶路撒冷登上七重天；而基督徒则相信，当年耶稣就是在耶路撒冷这里受难、复活、得道。而对于这两个宗教来说，这里同时也是他们的圣地。因此，千百年来，这三大宗教来自世界各地的教徒都会涌进耶路撒冷朝圣，而这个地方也因此被视为是圣地之中的圣地。 也因为这个宗教历史的因素，耶路撒冷一直以来都是一个脆弱的敏感地带，是一个充满争议的圣城。因为这个原因，1947年，联合国就将耶路撒冷定为是国际城市，也就是说，国际城市它是不属于任何一个国家的。但是，1948年以色列立国之后，耶路撒冷就被一分为二了。那西部属于以色列，东部则归约旦管辖。 然而，1960年爆发的中东六日战争当中，以色列就以武力取下了东耶路撒冷，并且将整座城市霸占下来，从此归自己所管所拥有。但是，耶路撒冷它的归属权不是说谁抢到就算是谁的，或者说谁的拳头比较硬，那他就算是谁的。那以色列用军事占领耶路撒冷的方式，并没有获得国际社会的承认。 而对于巴基斯坦，而对于巴勒斯坦人而言，他们呢是一直希望未来立国之后可以以东耶路撒冷来作为他们的首都。可是现在美国就推翻了70年下来的国际共识，成为以色列在1948年建国以来第一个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首都的国家。那有人就说，特朗普的这个动作就像是打开了圣经里头提到的 地狱之门，自以色列立国以来，那以色列和巴勒斯坦就是冲突不断了。那特朗普却在这个千年血地上火上加油，让中东多个地区现在是陷入了一片烽火连天、飞弹、炸弹，还有血和泪到处四溅。烟雾弥漫的街道上，圣城耶路撒冷依旧充斥着暴力的声响。特朗普公布耶路撒冷为以色列首都后的第三天，愤怒的巴勒斯坦人依旧上街抗议这项表决，也同样遭到以色列军队以无情的催泪弹还击。无论是白天或黑夜，从耶路撒冷市中心到以巴边境的城镇，居民你追我赶的戏码不断上演。 至于巴勒斯坦自治区，加沙民众的怒火仍在燃烧，特朗普的肖像不断遭到挟持，还遭到愤怒的示威者连同美国国旗一并烧毁。而在边境一带，军民冲突依旧持续着，但以色列军队一颗催泪弹就足以让示威者呼吸困难，被迫紧急送救。 而昨天，在示威暴乱中不幸丧生的民众，大批巴勒斯坦人也亲吻遗体，为死者祈福。在这混乱的国度当中，没有哀歌奏响，只剩下枪声与愤怒的叫喊，陪着死者走完人生最后一程。 是的，美国总统特朗普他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首都的举动。那国际舆论就批评，这等同于在原本就是一个火药库的中东地带，再引爆了一颗震撼弹，而最后可能会燃烧到全世界。联合国安理会周五召开紧急会议之后，发表声明，指美国总统特朗普他无视世界各国的警告，挑起了耶路撒冷到底归谁所有这个中东地区 最敏感的问题，那分明就是在故意玩火。
而这将会令到中东地区的暴力升级，也会令到原本有一线希望的以巴和谈寿终正寝。那除了欧盟表达担忧，在风暴眼地区的阿拉伯联盟昨天也召开了紧急会议，要特朗普的脚不要再踩踏穆斯林世界的红线。来自中东和北非各国的外交部长昨天出席了阿拉伯联盟所召开的紧急会议，并且炮口一致，要求美国撤回承认耶路撒冷为以色列首都的决定。الولايات المتحدة الأمريكية من أهليتها للعب الدور الوسيط في عملية السلام. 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在昨天也以强烈的措辞表达耶路撒冷在穆斯林眼中神圣不可侵犯的地位。Kudüs bizim göz bebeğimiz. Kudüs bizim için bir kırmızı çizgidir. Bu böyle bilinsin.除了领袖，世界各国的穆斯林也纷纷上街示威，表达对美国总统特朗普决定的不满，当中包括了印尼和巴基斯坦。而漏夜赶往法国参访的以色列总理尼亚坦胡也获得了法国穆斯林的特别迎接，民众情绪激昂，挥舞着巴勒斯坦的旗帜，但却迎来支持以色列民众的隔空示威。在镇暴警察的监督之下，这起示威才得以和平结束。刚刚打破了中东禁忌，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的首都。那特朗普是延续了他一贯爱怎样就怎样的狂人作风，他做了一件所有美国总统都不敢做的事。那其实美国国会在1995年是已经通过了耶路撒冷大使馆法，承认耶路撒冷是以色列的首都，必须要在耶路撒冷新建大使馆。然而特朗普之前的历任美国前总统，包括克林顿、小布什还有奥巴马，他们都一直回避，以国家安全为理由签下了特赦令，拖的就拖，故意就是拖延不执行，那没有人敢去捅这个马蜂窝。然而这个狂人特朗普他却选择推翻了美国历来含糊的政策，那到底他在赌一些什么呢？其实特朗普在竞选期间，他曾经答应会把耶路撒冷这个以色列的首都呢，来换取犹太人富商以及亲以色列势力的支持。那生意人在商场上他们最讲什么呢？他们最讲信用啊。而这位生意人出身的总统特朗普现在啊，算是来给他的犹太人金主们兑现政治承诺了。然而在为自己的竞选承诺找数的背后，特朗普他却是狠狠地撕裂了耶路撒冷这座圣城的历史伤口，因为特朗普的这个狂妄举动，或许中东地区还要经历一波没完没了、永无宁日的动荡了。不知道还有多少无辜的平民百姓必须用他们的鲜血来洗涤这个历史伤口了。